来，驱个虫再走。快点！美花，时间来不及喽。好，来了，快点哦，滴完就走哦。又不听话了啊！快点！哎，你到底怎么走啊？等着不行啊！催不能催啊！过来，坐在这里。狗狗每个月都要做一次驱虫，主要针对跳蚤、蜱虫、虱子、虫卵。给狗狗驱虫一定要选择成分安全可靠的。普安特15年专做广谱驱虫，效果和100多亿只的进口品牌一样。现在买2盒外驱送1盒内驱，还送2包益生菌，在家自己做，简单又省钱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好喽。有人。